哟，朋友们，Shed 拼装视频第0篇地基篇，好吧，很重要了，之前忘记讲了，不要怪我好吧？如果你已经把地板搞了，没事，问题不大，这波不亏，好不好？地基呢，可以说在建筑里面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东西，它决定了你这一个建筑物在未来会不会发生下陷变形或甚至说是坍塌。所以说呢，地基可以说是在这个 Shed 拼装里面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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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重要的一个部分。然后那我们现在就废话不多说，直接进入教程，好吧？好，大家看到这张图，我们再来挖草。但是呢，如果说你的后院没有非常的斜的话呢，你可以跳过这一步，你不需要把所有的草都挖干净，你只需要在它的4个边上，然后还有中间挖上几个坑，然后这几个坑足够让你放下你的砖块就可以了。因为我家后院比较斜，所以我必须得把那个我所需要用到的面积里面所有的草都给挖掉，然后填成一个比较平的地势。这样的话，我在添砖的时候才没有那么费力。但是注意，这是比较平，不是完全平。我还是希望它有一点点坡度，这样的话就不会形成积水，雨水会顺着那一个坡度往外流，不会流到房子里面去。然后呢，无论你是只是想挖几个坑，或者说是你想把整一片草地的草都除掉，我都推荐大家用这一个叫做 Flat Edge Shovel 的东西。只要你像这个图一样，用这一个把草皮分成几个小块，然后分成几个小块之后呢，你就可以像卷被子一样把这些草皮全部卷走。这样的话就不会那么费力。当我们把所有的草皮都已经移走之后呢，剩下的就是要把高的地方的土就堆到低的那边去。这一步不难，就只是费力。因为我们现在堆过去的都是新土，它比较松散，所以我们之后呢要用一个叫 Temper 的东西把它压实。你当然也可以去租一些机器，叫 Plat Compiler， 这样的话你就可以省力一点。但其实像这种工程呢，我是不推荐大家去租的。首先你要有车把它拉回来，而且拉回来之后你再还回去，其实这个时间跟你自己用手动的这个来敲呢，其实差不多时间了。之后呢，一样的，你要在4个角和中间呢挖上坑，准备放你的砖头。在放这些砖下去之前呢，你必须得先撒上一点石头，这些石头是用来承重的，所以呢，你会想要这些石头是已经变得非常的平了，不然的话，到时候承重的话可能会有点凸起来，这样就不太好。然后石头铺完之后呢，你就要铺上 paver base， 之后呢，你可以把你的砖头放上去了。最后这一步就非常麻烦的一步，就是要让每一个砖块之间都是水平的，而且呢，每一块砖的表面也是水平的。所以呢，这个时候你就会需要用到 level 了。当然了，有时候你的 level 不够长，就没有办法够到另一边的那个砖块的时候呢，你可以用一个 2x4 像这样的木条来代替。就你把木条放上，然后再把 level 放上去，你就可以找到哪一个砖是不平，哪个砖下面如果不平的话呢，你就可以再添一点 paver base 下去，或者说是可以捞一点出来，反正就看你那边的具体情况来实行了。然后当你这所有的砖块都已经是平了之后呢，你就可以愉快的开始等待你的 shed 什么时候来，然后就把地板给放上去之后，你就可以开始愉快的拼装了。然后今天的视频就差不多是这样，那我们下期再见。